你敢想象吗？一个国家超过6亿人正被缺水和高温双重扼住咽喉，48度的极端高温把大地烤得发烫，一天停电20-30次，空调成了墙上毫无用处的废铁，底层百姓的生命正被缺水、高温2个死神同时收割。而更可怕的是，走投无路的他们或许会朝着边境迁移，一场足以撼动周边的大灾难正在悄然酝酿。本期视频信息量很大，请大家点赞订阅，我们一起来看今天的节目。当下的印度正遭遇100年难遇的极端气候双重暴击，一边是突破极值的极端高温肆虐全境，一边是持续蔓延的全国性水荒愈演愈烈。数以亿计的普通民众被困在高温与缺水的绝境之中，日常生存彻底失去保障。持续的极端天气正在一点点撕碎印度过往的经济发展神话，颠覆外界对这个南亚大国的固有认知。更值得警惕的是，生存危机催生的大规模人口迁徙浪潮已经悄然成型。一旦这股绝望的人流持续向外扩散，尤其是向着中印边境方向涌动，必将引发难以预估的跨国灾难，不仅会冲击区域稳定，更会给周边国家带来沉重的安全与民生压力。打开近期的印度气象数据，随处可见触目惊心的极端数值，完全打破了当地常年的气候规律。2025年春夏交替之际，印度北方邦、拉贾斯坦邦、新德里及周边多个核心区域频繁测出45摄氏度以上的极端高温，部分偏远乡镇与荒漠地带的最高气温直接飙升至48摄氏度，刷新了当地70多年来的气温极值。最让人难以承受的不是白天的酷热，而是全天候无死角的高温围困。正常的夏季昼夜温差能够让人体得到喘息恢复，可如今的印度凌晨2点的最低气温依旧定格在35摄氏度左右，一整天24小时，空气里都裹挟着滚烫的热浪，没有一丝凉爽的缓冲空间。这种全天候的高温炙烤，让普通民众的居家避暑彻底沦为奢望。很多印度家庭省吃俭用攒钱购置空调，却根本无力承担酷暑期间高昂的电费。对于底层家庭而言，空调不是消暑工具，而是摆在墙上的精致摆设，是看得见用不起的奢侈品。北方邦23岁的年轻母亲莫妮卡就是无数底层受难者的缩影。她和丈夫靠着打零工勉强维持家用，家中还有年幼的孩子需要照料。连续多日的通宵高温让她夜夜无法入眠，燥热窒息，缺水的煎熬层层叠加，一点点摧毁了她的身心防线。家里闷热难耐，屋外热浪袭人，无处可躲，无处可逃的绝境让这位年轻母亲彻底陷入崩溃。在长期的身心折磨与生存绝望之下，她最终选择用一条围巾结束了自己鲜活的生命，抛下尚且年幼的孩子，永远逃离了这场无尽的酷暑灾难。莫妮卡的悲剧从来不是偶然的个例，而是印度底层社会当下最真实、最普遍的生存现状。在印度各地的贫民窟、乡村和城郊贫民区，每天都在上演着相似的绝望故事。有人因为长期高温中暑晕倒街头，有人因为缺水缺电彻夜失眠、精神失常，有人因为庄稼绝收、生计断绝，彻底丧失活下去的希望。极端气候带来的生存压力正在批量吞噬底层民众的生命，高温与缺水俨然成为收割印度普通人生命的2大无形死神。高温肆虐的背后是印度电力系统的全面瘫痪与彻底崩盘，缺电问题进一步放大了酷暑的杀伤力，让民众的生存困境雪上加霜。很多人难以想象，在气候酷热、全民急需降温的夏季，印度的电力供应会混乱到何种地步。全国范围内，普通家庭每天要经历20到30次的频繁停电，短则几分钟，长则数小时。反复的断电打乱了所有人的正常生活节奏。首都新德里作为印度的政治经济核心枢纽，本该拥有最稳定的基础设施保障，却也难逃拉闸限电的命运。整个夏季，新德里每天都会固定拉闸1至4小时，核心城区尚且如此，偏远乡镇和农村的供电状况更是不堪入目。持续的高温天气让电力基础设施不堪重负，大量变压器在40摄氏度以上的持续高温环境中超负荷运转，频繁烧毁、故障、停运。电力设备的损毁又进一步加剧了供电短缺，形成高温耗电、设备损毁、停电加剧、酷暑更难忍受的恶性循环。印度的电力基建短板在极端天气面前暴露得淋漓尽致。长期以来，印度电力产能不足，电网老旧，运维落后，平日里尚且无法保障稳定供电，一旦遭遇极端酷暑，整个供电体系便彻底陷入瘫痪。更残酷的是，印度的消暑资源分配极度不均，贫富差距在极端天气中被无限放大。数据显示，全印度的空调普及率仅有10%，且绝大部分集中在1线城市的富人住宅区、高端商业区和政府办公区域。广大农村地区的空调普及率不足1%，几乎为零。
普通平民家庭大多居住在简陋的铁皮房、砖石简易住宅之中，这类房屋的隔热性能极差，白天被烈日持续暴晒，室内温度会比室外还要高出7、8摄氏度，白日里屋内滚烫灼热，根本无法待人。到了夜晚，白天被高温蓄热的水泥墙体、铁皮屋顶会持续向外释放热量，整栋房屋如同密闭蒸笼，即便到了凌晨深夜，依旧闷热难耐，让人彻夜难眠。生活在这里的底层民众24小时被困在高温牢笼之中，没有任何喘息的机会。如果说极端高温是炙烤肉体的烈火，那么全国性水荒就是彻底掐断生存希望的枷锁。高温与缺水双重叠加，让印度的生存危机彻底走向失控。此前持续的干旱少雨天气，让印度全国150座主要水库水位全线暴跌，整体水位跌至近5年最低值。大部分中小型水库彻底干涸见底，露出干裂的河床与枯死的水草。印度国家转型委员会的公开数据明确显示，全国有足足6亿人口正深陷不同程度的缺水困境，日常饮用水、生活用水、农业灌溉用水全面短缺。这场覆盖半数国民的水荒早已是无法逆转的既定事实。印度的缺水危机不只是水量不足这么简单，水质污染、供水体系瘫痪的问题同样致命。供应新德里近40%生活用水的亚穆纳河，作为恒河核心支流，常年遭受工业废水、生活污水的无序排放，水体氨含量严重超标，水质恶劣到无法净化使用。受此影响，新德里9座主力水厂中有6座被迫暂停运营，43个社区近200万居民直接遭遇断水困境，部分区域甚至连续3、4天无法接入自来水。在京奈等南部重点城市，供水短缺同样严峻，当地居民每天仅有15分钟的自来水供应，还有不少片区每3、4天才能接通一次水源，家家户户只能囤积塑料水桶、小型水塔储水，日常用水极度拮据。城区商铺、餐馆因缺水被迫歇业关停，城市商业运转陷入半停滞状态。为了缓解城区缺水压力，各地政府只能依靠运水卡车、洒水罐车跨区域调水，这种零散的供水方式根本无法覆盖海量人口，也无法保障供水稳定。底层民众为了抢到干净的饮用水，常常需要通宵排队，耗费大量时间与精力。即便如此，大部分民众抢到的水源水质依旧堪忧，浑浊杂质随处可见，细菌超标早已是常态。不干净的饮用水又进一步引发肠胃疾病、皮肤疾病大范围传播，让原本就脆弱的公共卫生体系不堪重负。2025年的夏季热浪直接引爆了大规模的中暑灾情，官方公布的统计数据仅仅是冰山一角，根本无法还原真实的伤亡惨状。官方公开的中暑确诊病例仅有4万例，直接归因于热浪的死亡人数为110人。但印度的统计标准极为苛刻，仅将重度热射病引发的死亡纳入统计范围。大量民众因持续高温脱水、电解质紊乱、心肺负荷过重引发心梗、多器官衰竭，或是因长期缺水、中暑诱发基础病恶化离世。这些惨烈的死亡案例全部被排除在统计数据之外，被悄然掩盖。一线医疗人员与民间公益组织的实地统计更能还原灾难的真相。仅仅是户外劳作的务工者、留守老人、在校学生这3类人群，2025年夏季因高温重度中暑、晕倒、脏器受损的案例就接近7000例。这还不包括无数隐性的高温受害者，很多人轻症中暑后无力就医，硬扛病痛，身体留下永久损伤。还有更多偏远乡村的遇难者，信息闭塞，无人统计，彻底消失在官方数据之外。高温缺水的双重灾难，最先压垮的是印度底层的劳务从业者与普通劳动者。印度有3000多万人口依靠零散零工维持生计，没有固定收入，没有社保保障，完全靠每日外出劳作换取全家口粮。酷暑盛夏，正午户外温度常年突破45摄氏度，地表温度更是高得惊人，鞋底踩在水泥路面上都会被高温软化融化。但这些底层劳动者别无选择，他们不敢休息，不敢避暑，只要一天不出工，全家就会面临断粮的困境。人力车夫顶着烈日穿梭街头，建筑工人暴晒高空作业，路边摊贩坚守摊位谋生，他们暴露在致命高温之下，用透支生命的方式换取微薄收入。新德里各大公立医院的急诊区域早已被高温病患挤满，专门划分的热射病救治专区常年人满为患，拥堵不堪。前来就诊的大多是奔波在街头的底层劳动者，他们面色惨白，嘴唇干裂起皮，浑身滚烫发烫。有的人已经陷入半昏迷状态，有的人呼吸困难，四肢抽搐，生命体征极其微弱。但医疗资源极度紧缺，床位、药水、医护人员严重不足，无数病患挤在走廊、楼道里，连排队挂号、输液救治的机会都需要拼命争抢。
很多人因为错过最佳救治时间，轻症拖成重症，最终遗憾离世。民生崩塌之后，印度的农业体系也迎来毁灭性打击，粮食危机全面爆发。农业是印度的支柱产业，同时也是最依赖水源与气候的产业。极端高温与持续干旱让印度农业生产遭遇重创。2025年极端天气引发的旱灾、虫灾、高温热害集中爆发，印度农作物受灾面积较往年飙升近5倍，上千万公顷的耕地彻底绝收，土地干裂荒芜，颗粒无收。马哈拉施特拉邦作为印度核心农业产区，灾情最为惨烈，干旱缺水导致大片农田枯死绝收。随之而来的虫灾进一步啃食残存的农作物，双重灾害彻底摧毁了农民1年的生计。仅仅4个月时间，该邦就有869名农民因为颗粒无收、负债累累、生存无望，被迫选择自杀，用极端方式逃离绝境。农业崩盘直接引发连锁经济反应，物价持续上涨，粮食通胀压力陡增，底层民众的生活成本大幅攀升，原本拮据的生活彻底难以为继。国际评级机构穆迪早已发布预警，印度持续恶化的水危机与极端气候灾害会持续冲击农业与工业生产，加剧经济波动，削弱国家经济抗风险能力。长期来看，将严重拖累印度的整体发展进程。与此同时，印度长期大规模种植水稻、小麦等高耗水作物，过度开采地下水灌溉农田，导致地下水资源持续枯竭，形成越种越旱、越旱越穷的恶性循环。相关预测显示，持续的水资源透支与气候恶化，未来将导致印度全国农作物总产量大幅下滑，部分重旱区域减产幅度甚至接近70%，粮食安全危机将持续加剧。土地荒芜、粮食断绝、水源枯竭，不仅让人类陷入绝境，也让野外生灵与家养牲畜遭遇灭顶之灾。在贾坎德邦的乡村地带，持续的干旱让山间溪流、村落水井陆续干涸，野外野生动物彻底失去饮水来源。40多只野生猴子为了寻觅一口活命的清水，集体跳入一口残存的灌溉深井之中，最终因为井水枯竭、井壁陡峭，全部被困井底，再也没能爬出井口，活活渴死，困死在深井之中。这一幕只是印度生态灾难的微小缩影。放眼全国，牛羊家禽批量死亡，野生动物大范围迁徙消亡，植被大片枯死，土地沙化加剧，整个区域的生态平衡正在被彻底打破。当本土再也无法承载基本的生存需求，大规模人口迁徙就成了无数普通人唯一的求生出路。这也是当下印度最值得警惕、最暗藏隐患的核心问题。恶劣的生存环境正在逼迫印度底层民众像候鸟一样开启无休止的大规模迁徙，四处寻觅有水、有电、有生机的生存之地。相关数据统计，2024年全年，印度因极端高温、干旱、洪水等自然灾害被迫背井离乡、流离失所的人口突破540万。2023至2023年时间里，印度累计有1790万人永久离开故土，迁徙到其他区域谋生求生。这个庞大的迁徙数字是新加坡总人口的3倍之多，相当于巴黎、东京、纽约3座国际大都市的人口总和。如此大规模的人口流失，在全球单一国家的气候迁徙记录中都是极为罕见的现象。人口迁徙的流向有着极为清晰的规律。印度的富人阶层早已通过资产置换、移民、短途搬迁等方式躲进配套完善的高端区域。富人聚居区配备独立的备用发电机、常态化瓶装水配送服务、完善的供水供电体系，几乎不受基层水荒、电荒的影响，能够安稳度过酷暑旱季。但普通底层民众没有任何退路，没有资产，没有渠道，没有选择权，只能顺着水源分布、电力覆盖的方向，一路向北、向高海拔、向边境区域迁徙。印度国内的区域生存差距正在被极端气候无限拉大，底层民众的迁徙之路充满了苦难与挣扎。德里郊区的垃圾山常年燃烧，数十米高的黑色浓烟常年笼罩片区，空气污染、土壤污染、水源污染极其严重。无数无家可归的迁徙者只能临时聚居在这片污染地带，艰难求生。印度沿海区域同样危机四伏，海平面上升，海水倒灌持续侵蚀沿海村落，土地盐碱化彻底摧毁耕地与水源。不少沿海居民30年间被迫搬家6次，始终无法安稳定居，只能反复迁徙漂泊。最让人揪心的是中印边境沿线的山地族群生存困境，这也是关乎我国边境安全的关键隐患。喜马偕尔邦、北阿坎德邦等紧邻我国边境的山地区域，世代居住着大量山地部落民众，他们千百年来依靠喜马拉雅山脉的高山融雪、冰川山泉维持生产生活，水源稳定，生态安稳，便是他们生存的根基。
但近年来全球气候变暖加速，印度边境区域的冰川消退速度远超科学预判，大面积冰川快速消融，曾经源源不断的融水彻底枯竭。冰川快速消退带来的灾难是双向的，一方面日常赖以生存的山泉、小溪彻底干涸，农田无法灌溉，人畜没有饮水，牛羊成群枯死，山地耕地彻底荒废，传统的游牧农耕生计彻底崩塌。另一方面，冰川消退形成大量冰川湖，湖体水位持续上涨，堤坝稳定性持续下降，随时可能发生决堤风险。一旦洪水爆发，将会引发毁灭性的山洪泥石流，直接摧毁边境村落与通道，威胁民众生命安全。身处绝境的边境山地民众没有内陆迁徙的退路，本土家园彻底失去生存承载力，只能不断向海拔更低、水源相对充足的山谷靠拢，甚至沿着传统跨境通道向中印边境沿线聚集，试图抢夺稀缺的活命水源与生存空间。这些常年生活在边境的民众熟悉地形、通晓通道，在生存危机的逼迫下，求生的欲望会彻底压倒边界与规则的约束，成为边境稳定的巨大潜在隐患。联合国相关气候迁徙报告数据进一步印证了这场危机的严峻性。全球范围内，每10个因极端气候、生态恶化被迫跨境迁徙的人口中，就有3个来自印度。这意味着印度已经成为全球气候难民最主要的输出国。如今，这场高温与水荒双重催生的生存危机还在持续恶化，没有任何缓解迹象。持续攀升的气温、不断枯竭的水源、彻底崩盘的农业、大量失业的人口、无以为继的民生，正在源源不断制造海量绝望的底层民众。很多人习惯聚焦印度的军事采购、武器升级、军力扩张，过度关注其表层的军事威慑，却忽略了这场足以颠覆区域格局的深层生存危机。比起冰冷的武器装备，数千万乃至上亿濒临绝境、失去生存依托的民众，才是最可怕、最无解的隐患。高温热浪还在持续灼烧南亚大地，干裂的土地依旧盼不到甘霖。印度曾经被外界吹捧的经济增长奇迹，大国崛起叙事，在残酷的生存灾难面前被撕得粉碎，荡然无存。从放弃生命的年轻母亲，到暴晒离世的普通劳工，从干涸枯竭的万亩良田，到成片死亡的牲畜生灵，从持续消融的边境冰川到不断聚集的迁徙人流，这一切都不是科幻电影的虚构剧情，而是正在印度全境实时上演、愈演愈烈的残酷现实。随着气候危机持续发酵，越来越多失去家园、失去生计、失去生存希望的民众会不断寻找新的生存出口。一旦国内的生存泄压彻底失控，这股海量的绝望人流不会局限于印度国内的区域流动，大概率会向着生存条件更好、水源更充足、环境更安稳的中印边境方向涌动。届时，我们面临的就不再是简单的跨境人员流动，不再是零星的难民偷渡问题，而是一场足以冲垮国界、打乱秩序、颠覆区域稳定的巨型人流洪流。这种由气候灾难催生的生存危机，没有快速有效的解决办法，无法通过短期干预化解，必将长期影响南亚区域格局，也需要我们持续警惕、严密防范，提前做好应对预案，守住边境稳定与民生安全的底线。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感谢你的观看，点赞订阅，我们下期再见。